第一位 ID 叫做吃沙拉酱不吃沙拉，在这里吗？真的在啊？是你吗？哇塞，那你运气真的很好哎，真的很幸运哦。好，你的名字叫吃沙拉酱不吃沙拉，吃沙拉酱不吃沙拉。然后他留了言，我看一下有没有锦鲤姐妹抢到音乐节或者演唱会的票了吗？能不能帮我带个 ID， 帮我带个，我真的求求。然后你发完这条之后，你在现场，我只有四个字送给你：做个人吧。我一样能够感受到大家的喜欢，因为每次看见大家的支持，我真的会非常非常非常的感动，因为有好多好多词我感觉都不够这一个词感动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都在，谢谢沙拉酱，别客来。抽个下面怎么又有那么多的陀螺都在说抽我？能不能当个人啊？这一位叫深记忆歌剧院，深歌歌剧院在吗？又是你，你有多少个微博小号？所以刚才那个沙拉酱不在对不对？沙拉酱在吗？在。深歌歌剧院在吗？哇塞，叫你写短一点，写那么长。深哥喜欢你四年了哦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广州的场等着你四年了，感觉我也跟着你一直在进步哦。这里有广州的朋友啊？有北京的朋友吗？敲我这张嘴哟，这可是北京场。四年了，感觉我也跟着你一直在进步。四年了，从好奇感兴趣去搜索，到战战兢兢参加你的活动，最后参与线上演唱会专场等等，社恐变得没有那么社恐了，脾气也变得温和了。脾气温和应该不是从我这学的吧？脾气也变得温和了，到哪一行呢？哦，这个太长了，这位朋友，歌剧院。每天都要看着你，好似一个开心果好朋友一样。多谢你选择了唱歌，多谢你的性格让我们觉得开心欢乐，多谢你的待人接物教会我们可以有牙齿的温柔，多谢你的坚持，多谢你的声音陪伴着我们每一天。你在这里写这么感动的话有点长，我在这念的有点快。多谢你每次用心的微博回复，虽然还没有收到过。哇，这个回复应该非常的实际了吧。哎，那未来希望有我的前排回复，希望有演唱会门票。深哥你一直唱，我们一直都在。哇，谢谢谢谢。深哥歌剧院你有看到吗？我来确认一下，你不要冒充。深哥歌剧院在现场吗？感情淡了都是这样。想起一个叫周深的歌手，周深，谢谢你们。
间的缝隙里有我凝望你沉睡身旁吧，我尚未知雪阳。